好 ，Hello， 大家好。那今天大家怎么让车厢1秒变 KTV 包厢？手机呢，首先要拿一个我们的麦克风，然后 AUX 孔接上我们车上的音源孔这边，那就会变这样子。哦，有 KTV 的感觉哦。然后呢，这样子再用我们的手机呢，连接手机去载一些 KTV 欢唱的程式，然后呢，就可以让你在长途的车程中，可能亲朋好友啊，在车上啊，无聊干什么，就可以 K 歌啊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我们来唱一首歌。这首歌呢，林俊杰的《那些你很冒险的梦》，给大家。当两颗心开始震动，当你瞳孔学会闪躲，当爱慢慢被遮住，只剩下黑，距离像影子被拉脱。当爱的故事声听说，我找不到你单纯的面孔。当生命每分每秒都为你转动，心多执着就加倍心痛。那些你很冒险的梦，我陪你去疯。这只飞机碰到雨天，终究会坠落。太残忍的话我直说，因为爱很重，你却不想懂，只管反方向走。好，那谢谢大家的欣赏。那如果喜欢这个产品呢，欢迎到底下卖场连结，有更详细的介绍哦。大家拜拜。